中印边界从未划定，分为东、中、西段和西京段。东段的藏南地区一直是中国领土，在印度非法侵占前，中国一直对藏南地区行使有效的行政管辖，这一基本事实不容否定。1987年，印度在非法侵占的中国领土上设立所谓阿努纳恰尔邦，中方当时就发表声明坚决反对，强调印方此举非法无效。中方的这一立场没有改变。